你平时是否这样摆绿篱？这样的话会很慢哦。接下来我挑战10秒钟摆好这么大场景的绿篱。Ready, go！ 挑战成功，究竟这是怎么做到的呢？点个赞，老铁，我们继续解密。首先，你要在摆绿篱的地方描下线条，然后导入一个绿篱的模型进来，点一下森林。需要稳定版本的森林可以私信我。森林什么都没有选择的哦，直接点一下这个线条，点一下几何体，点一下自定义，点一下这个绿篱分布模式，选择路径。点一下这个加号，选择刚才的描线即可。选择原来的绿篱模型，转个90度。点击间距可以调疏密，点击这里的项目可以微调模型。作为一个心思细密的老师，我要告诉你，不要忘了绿篱坐标轴记得归底哦。还有就是高差地形的话，在表面拾取地面即可。渲染看一下，无情啊，真快！就像我们即将开班的会员课，系统学习干貨，讓你做圖又快又帥。關注我，呢度有你喺外面搜索唔到嘅建築表演乾貨知識。